这样子吗？他收拾我，天啊！接吧，免得说我结完以后接都不接。我还是把名字改回来吧。是啊，不然我不知道叫什么呀，英文歌好不好听呢、啊？师傅，我来了。咦？啊？我带着理想和抱负来了。你还有理想啊？嗯嗯，这样子的。那你先开始吧，叫我刚哥。那这把的话，我唱首歌哈，兄弟们，既然还没有开嗓呢，咱们唱一首这个，唱一首稍微欢快一点的啊，来个《爱情36度8》，连麦看见了。上你那票啊，各位哥哥，我们要那个公会票啊，不要那个星星了，兄弟们啊，咱们把礼物稍稍微换一下啊。感谢我们粉丝姐姐。这里吧，师傅请接麦。二哥，你给我上，二哥。
二哥，你救救我，你给我上。你给我搂他，二哥你出来。欢迎夏云哥，欢迎夏新来的房间四月宝贝赌节目的四零五幺，来今时间有票的算一下票啊，对面现在暂时不多，咱们来两组一三一四去把它超了啊。感谢我凉粉哥，还有谁？别绑别不绑别不动啊，叫凉粉哥来，对时间来跟上我凉粉哥的节奏，来刷出你们手中的这个截下屏啊，来有一个上一个，有十个上十个，有一百个上一百个，有一三一四上一三一四啊，对面这是要干啥呀？感谢我凉粉哥，来跟上我凉粉哥的节奏走走啊，感谢不离不弃，感谢我们的云哥，来最时间上一上票啊。啊，怎么感觉好难啊，我们家兄弟们呢，你们都上上来，兄弟们兄弟们上一下，我们家黄马呢，恭喜不离不弃荣升了星爵，我们家黄马呢，我们家守护呢，有票的上一下，一个两个不嫌少，十个八个不嫌多，感谢我豪哥的一三一四，感谢我豪哥的两组一三一四，感谢我豪哥的三组一三一四，感谢我豪哥的四组一三一四，感谢我英文哥三的六十六，来兄弟们有票的上一上票，票走一走，票走一走，感谢我英文哥，感谢我豪哥，感谢我英文哥，屌，感谢我凉粉哥，来兄弟们有一票上一票，有两票上两票，我控制住上快上，黄马们都给我站起来，不要睡着了，不要。这真是什么，这真是久旱逢甘露啊，谢谢大哥，吓死了吓死了，变成猪了，哎呦，过分了老铁、吓死了，全都吓死了，说大哥好像不在了，糟了，没事、大哥呢总会是出其不意的，不然怎么叫大哥，对不对，学猪叫啊，大哥别，你大哥太过分了，红艳哥你怎么能这样呢，他竟然让我的师傅那么美的小虾米学猪叫，你这要求未免太过分了，红艳哥你忍心吗，气死我了，我自觉一点。有没有工资？有没有工资在？太过分了！他们家大哥真的是好怕怕的感觉，哎呀，快上，快上，打下米上啊，弄死他呀！谢谢大哥刷那个票，谢谢大哥，感谢大哥。虾米，谢谢大哥。名字。哎，咱们那个票现在，我们现在任务过没过呀，兄弟们？那个公票任务过没过呀？我过了，我早就过了。我知道我在追你师傅，向你学习，你是我的榜样，你是我的目标，已经过了是吗？啊，行，我们一起学猪叫，一起学猪叫，一起这个票它是不是那种就是和之前一样，它票数的话越多就越好的这种，然后需要每个主播那个就是尽自己全力这样子的，然后对啊，今天是多少进多少来着，进三十是吧，肯定的呀，进三十啊，相信我们可以的啊，对啊，进三十可以的，雪儿应该也过了吧，这个票不知道，反正我打赢了他三次，后来他非得要找我报仇，我就没办法，就输了给他、这真是师徒俩，可不嘛，一样这么美，胸一样那么大，我觉得我长得好像猪啊三天什么意思啊、
以前我们工会不是不参加吗？因为没有大哥没有实力啊，非得说的那么直接吗？真的是，非得说的自己没人疼没人爱的吗？真的是。以前是师傅不在，这会儿是师傅回来了，这怎么的都得搏上一搏，对不对？到了，再见。拜拜，师傅，拜明拜。天再来找你，再见。哎，为什么我还是猪啊？你们就不能用药水帮我洗一洗吗？感谢我如梦啊，真的过分啊，老铁，看我变成猪也不管管我，也不知道用药水洗一洗，就这么静静的看着。我就静静的看着你装逼没药水，为什么会没药水？过分了啊！看够了再洗，哼！哎呀，那个，我这里没有。你们真的没有药水吗？虾米，你认识七叶哥吗？认识啊，不知道他认不认识我。给了个刘芳唱一首那个，刚刚你说点了个什么爱情什么玩意儿？他那里人也不少啊，真是没药水。哎，那怎么回事啊？退了再进才有药水。爱情苦肉计。好，我最后唱一首歌下了，真的干不过小橘子，不是小鹿子，太猛了，我们得那个组织组织，等哪天大哥充个10万8万的弄死他。嗯，唱一首《爱情苦肉计》送给大家。唱首歌下了，兄弟们。月亮都可以上啊，他有条件了，他给我打回来了。可，哎，唱哪儿了？看了微，他们是看我没条件了，个个打我，我操，轮流打。一回挖心掏肺，就是用沉溺。谁知道你的心花到数不清，只想要我做你爱情的奴隶。你用爱情枯荣尽，把我哄回你怀里，
小舞都是浮云飘过，你才是我心中唯一的那一个，此时此刻什么我都愿意做，向你认错，为你大声唱忐忑。Yo， 我不是作秀，我的血在流，写着爱你依旧 hold 住我。感谢我们的半块糖。来，下面这时间有票的上下，虽然我徒弟想打我，但是我也不会放弃自己的，我觉得我还是有点救。来来来，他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也不怕。感谢我豪哥送的66星星滚屏啊！来，这时间跟上我豪哥的节奏啊，把你们手中的票票凳子往上面走一下啊。尊严票咱们还是要的，我们还是要脸的，真的。来，兄弟们，来跟上豪哥的节奏，咱们有六六上下六六，好吧？真的打完就赶紧下了，不然他们一个一个打我来不及了，操！感谢我凉粉哥，来，兄弟们有票的上下，感谢我凉粉哥送的星星，来，要抽帽子的兄弟把你们手中的星星都刷出来啊！抓紧时间刷星星抽帽子呀！是的呀，感谢如梦哥，感谢凉粉哥，感谢我如梦哥，来，兄弟们有六六的上六六，有一三一四的上一三一四。下面我下楼去吃饭了，对，我打完这把我也赶紧下，真的，我感觉他们要轮流赶我了，就干不过他们这。时间到了，苏瑞精神好点。啊，我时间到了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时间到了。兄弟们，你们那个有票的上下啊，就是尽量的，就是给点尊严票，我先闭麦了。没有没有，我本来是想看你怎么还没下的，还没下，然后，好吧，我先唱。少装，敢打过来？你说你是来看我的，我都不相信。兄弟们，上给我露他。我没有，天啊！好好，我先唱首歌吧。有没有尊严票先来点儿？其实我也想一次师傅呀，但是不知道有没有这个机会。一阶前进悄悄，心开往下一秒，低的睡觉。谢谢哥哥。你扶好，萤火虫在闪耀，想吻你的舞蹈，想念你转身的味道。给我一个拥抱，给我肩膀靠靠，你真的不需要对我那么好。思念就像毒药，让人受不了的煎熬，我会迷恋上瘾，赖在你怀抱。救命啊，周爷上点啊，周爷，周爷，救命，周爷，光头塔不是好孩哦，你还说先上点吗？你过分了。谢谢谢谢谢谢。接下的轨道，孤单单的心跳。哈哈，我终于凭着我的演技，终于赢了虾米姐一次了。不能怪我呀！好爽啊！这个最可爱，其实这个他都没有那个嘴巴。感谢我神秘哥。这个挺可爱的，谢谢谢谢周云，谢谢周云啊，这不是什么，这不是你点的，什么意思？好看的，好看的，好傻呀，我靠，有没有钥匙？哎，真的是，感谢我神韵哥啊，谢我神韵哥哥，哎呀，赶紧下吧，我靠，一会儿要被徒弟干死了，一会儿徒弟全部去找好自己家大哥，挨个挨个的打我。系统自己弄的，这个电脑的话就可以选，这电脑的话就可以选，手机就是随机的。给我洗一下，这要完了以后才能洗，是吗？那都说就是说了以后完了以后才有药水。刷点胜率不容易啊，我靠，刷点胜率不容易啊，找谁谁打我呀？我今天下午，我看我今天下午第一把好像是赢的第一把，真的是今天一下午赢的第一把。真的刷点胜率不容易，真的不容易吗？我一点都不容易。欢迎我日喜哥回家。辛苦了师傅，早点下直播吃饭吧。欢迎人生如戏。我肯定的呀，我肯定要赶紧下直播呀。我赶紧不下直播，一会儿又要打我啦。感谢豪哥送来的帽子。没有没有，我想着你也该饿了，都7点钟，今天播了4个小时了都。
那个大哥要听那个凉粉哥要听一下那个男人话，我唱一半我就下了好不好，我趁现在还没结束赶紧唱，我一会儿我怕一会儿有人发过来打我。男人话唱一半啊，我怕他们打我。唱一半，然后我们就下，因为 我怕我等一下跟亭子一段，他们又要打我。你们点一下亭子的关注啊！谢豪哥，感谢我神秘哥哥，谢豪哥。当保护你的他变成了你保护的他，当你远离了家，努力有了你爱的他。突然发现那个爱着你一生的女人变成了你最牵挂的老人，从一哭就有人哄变成再哭也忍着笑，哥们心意在酒里喝完了吐的自己擦，就算肩上扛着伤也要装得很潇洒，这就是你们过了三十岁的男人。男人也像一朵花，需要人来灌溉它，它会用它的芬芳香满天下。男人不是不流泪，只是躲起来心碎，宁愿学着战也不要笑着跪。男人也是一朵花，也害怕风吹雨打，有谁能看到坚强后的伤疤。生活不过一杯酒，醉完了路还要走，爱人和朋友我在你的身后。不能再唱了，一会儿他们又要翻过来打我了，不能再被打了，今天休息一下，明天再来，明天再干他。大家今天晚上集体抽帽子抽气球，抽了弄死他。谢谢凉粉哥，谢谢我们的豪哥，谢谢们送来的1314礼物支持，感谢大家。然后今天我们的直播就到这里吧。那个小鹿子的 ID 多少？你们一会儿空了可以去看小鹿子直播。小鹿子的 ID 多少？就是小鹿子的 ID 多少？有没有人告诉我？因为你们一会儿去看一下小鹿子直播好不好？人家小鹿子没少刷呀，在我这里榜二啊，刷两万块呢。作为一个主播给我刷两万块，我很感动，真的。7218，好，今天我们直播到这里结束吧，明天下午3点钟不见不散，我赶紧跑，真的。